兄弟 ，iPhone 14 Pro 国行跟美版到底该怎么选择？选择哪个版本更合适、更划算呢？也是很多兄弟问的一个问题哦。今天我们就在这里讲解一下他们到底有什么区别，顺便分享一下市场一个拿货行情哦。希望对大家购机有所帮助。今天这个粉丝拿的是一台256国行的，我们来看一下。他要求的是石墨色哦，要求98星，电池90加。这台也是我们挑选了两天才帮他挑选到的哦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台橙色外观哦，橙色是嘎嘎亮哦，后盖也是没有换过的哦，前面也是没有打磨过的，这是原汁原味哦。像螺丝也是没有动过哦，吹气不漏气的，这台是边框也是没有磕缝划痕。它这屏幕是采用6.1英寸的一个 OLED 屏幕，支持120赫兹高刷联动导哦。看一下配置 ，iPhone 14 Pro CH 就是国行一色256内存，这台电池是96哦，市场很多80多的，电池90以上都是非常难得。国行大家知道，我们用手机比较重度使用哦，电池就没那么高。美版跟国行到底有什么区别呢 ？iPhone 14系列美版都是虚拟卡槽哦，需要在华强北用那黑科技打孔拆开来改个双卡。所以唯一的区别就在这里，其他的一模一样，改好之后就可以实现双卡双待了哦。这台 iPhone 14 Pro 256橙色98星的哦，电池90多，市场拿是5450哦。如果是美版的，市场拿是5000哦，相差不到500。如果你们不借华强北的黑科技改卡的话，可以选择美版哦。但是以我个人的专业来分析哦，像这一款。国行跟美版相差不大，价格哦，可以选择国行，因为它是原生态卡槽哦。这个美版它毕竟需要拆开来改个卡哦。如果大内存像 1TB 的，可以选择美版，可以相差1000左右哦。如果是你会选择美版还是国行？今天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